人生第一次来自助洗车店洗车，现在竟然有套餐，看完觉得还蛮特别的，全家带来玩一下，80块就可以40分钟，你可以随时切换吸尘器、低压水、钢圈洗，钢风这样，干式风箱、泡沫、高压冲水，现在正在高压冲水，来，我要放泡泡，我就有冲水那个。好，赶快喷，整个整个。对啊，小孩子多好玩，多爱玩，抢着要喷。我觉得我们应该开两间就好了，我另外一台开另外。才80块，这根本是。什么配备都帮你用了，难怪生意这么好。40分钟喷到饱，整台车根本喷成跟下雪一样。刮刀啊，用刮刀把玻璃刮一刮，哦，刷一刷。好，按一下同样的就可以停止。你继续按，你继续按没关系。啊，我看一下，按你。没有。没了，是吗？你压着啊，你再压一下。啊，你按掉了。它自动关起来哦。它会自动关哦，按你再按一次。哦，时间到了，它会自动关，然后再按一下，它又重新。喷我们呢？3分钟左右，是不是？然后再按一次就停止，然后换下一个功能哦。钢圈，等一下，钢圈在哪？这里。钢圈清洗剂，好，按下去。啊，我找不到钢圈清洗剂。应该上面都有标示。在那边。哦，钢圈清洗剂在这里。我没看过它长怎样。哦。臭。哦，是很臭的，哎，雾状的，好特别。我也不知道是不是臭。应该说这什么都有，哎。同时不行啊，一次只有一个功能啊。有无所谓啦。哦，还有椅子哎，这个也太……货车也过来洗了。我问大家好不好？兄妹，大家抢着要冲，原来洗车这么好玩。好，从来没看过货车也是喷满泡沫的在洗。好到都喷满了。